胡国华德老师，然后也谢谢彭龙给我这个机会来到我们这么漂亮的舞台，跟所有的朋友们见面。好，阿美，来，我送来这一首《盛夏光年》。年少几何般，我曾跟醉提防，三生石畔是世我最难。要是下世怎安，把三魂归未了，狂放纵放不得。放心归则，放则是我，放自己心。Thank you.